念念一直问我到底喜不喜欢你，我都矢口否认，包括是乔南的错。和你领证结婚，我都不愿意承认我是喜欢你的，我总是害怕这是和你朝夕相处产生的错觉，或者是我自己的一厢情愿。我不喜欢这么不确定的感觉，所以我在等，等你说喜欢我的那一天。还好你没有让我等太久。在海边上淋雨的风景，也许是梦见梦见。笑什么？没什么，我只是想起来沈英说的话，你没有谈过恋爱。也不知道是因为谁。拜拜。你好，我们这是街头快问快答。天哪，那天你也在啊？会有个小礼品。没问题。您最喜欢的颜色？深蓝。最爱吃的水果？我也是后来看到视频，最喜欢的才知道你也在那里。理查德·柯蒂斯的《时空恋旅人》。在我们不知道的角落里，如果你和暗恋许久的人，世界记录了我们一次又一次的遇见。我觉得他，我想记住我的可能性不大。两个人在一起，谢谢你的参与，是无数次的偶然造就的必然。我的原点是你，重点也是你。享受我对你多着迷，每时每刻都想念你。如果是宇宙的星星，轨迹就会为你偏离。再嫁给我一次。想说你在我的心里。